这个男人正在用一支铅笔杀人，但可怕的是，警方明明知道他就是凶手，却拿不出任何证据，因为他能预知接下来发生的每一件事情：红灯什么时候变成绿灯，公交车什么时候到站，你路人什么时候离开鲜花店，他什么时候开始过马路，然后就该轮到他出场了。他先把一支铅笔竖着放在马路对面的油箱上，只要有一点风吹草动，这支铅笔就能成为他的杀人工具。因为所有微小的变量都会像蝴蝶效应一样，只要计算好每个出现的不同变量，他就能轻易决定一个人的生死。这时，他甚至大胆地从女人身后走。 直到一辆出租车溅起的水花，打翻了油箱上那只微不足道的铅笔。这场杀人游戏正式拉开了帷幕。掉落在地上的铅笔成功引起了路边老人的注意，可这却让他忽视了身后的黑人骑手。两个人毫无意外地发生了碰撞，骑手连人带车撞翻了路边的水果摊，女人只是看了一眼，但这并没有引起她的重视。这时，老板和流浪汉发生了冲突，公车司机被路边的混乱吸引了目光。只是短短一瞬间的分神，绿灯突然变成了红灯，然后悲剧发生了。